你见过会下鸡蛋的香蕉吗？男人拿起来一看，也不知道有没有小孩，就喂给了饿了七天的食人花，结果咔吧一声，蛋壳就碎了一地。这个把相框里的小猴子吓坏了。好奇的男人又拿起香蕉扒开一看，里面居然还有个活了300年的鸭子。完了，小猴子被吓得牙都掉没了。这时男人肚子饿得厉害，也不管这鸭子成没成精，咔哧一口就吞掉了它，就连骨头渣渣都不给香蕉留。最后男人又把香蕉皮给造了，根本不给香蕉起死回生的机会。可一根香蕉完全满足不了男人的胃口，于是他又拿了一根，这下更可怕了。扒开一看，居然是浑身长刺的仙人掌。可男人太饿了，硬是一口就咬掉了他的脑袋。咱也不知道这是个啥味儿，还没等嚼，一根大刺就扎进了牙齿。为了报复尖刺，男人又把刺扔进了嘴里，要狠狠地嚼烂它。这把一旁的食人花都给吓傻了，小猴子也被惊呆了。但就是这么费嘴，男人也没有停下来，一口一口的嚼得倍儿香，越辣越想吃的干嚼。还不到一秒的时间，就把仙人掌给消灭了，最后还把带刺的香蕉皮给吞了。我的妈呀，看得我都牙疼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见过最大的仙人掌有多高呢？还有，你吃过仙人掌的果实吗？太可怕了，小女孩被篮球砸了一下，但她的脸竟然掉在了地上。她赶紧走上前，把自己的脸咔吧安上，可回头一看，所有的同学都站在她身后。小女孩被吓坏了，但奇怪的是，这么可怕的事他们竟然啥都没看见。从此小女孩不管走到哪里都开始捂脸，无论是上课还是洗澡，生怕哪天碰到不必要的撞击脸就掉下来，更害怕自己会变成什么怪物。爸爸发现了小女孩的异常，想要安慰她，可小女孩连碰都不让碰。直到这天，一个黑衣人频频出现在他的身边，而且才慢慢靠近他。他似乎知道小女孩的秘密，小女孩被吓坏了，疯了似的跑回了家里。弱小无助的他开始不停地祈祷，可到了晚上，小女孩被意外惊醒时，却发现自己被绑了起来。而那个黑衣人竟然又出现了，他还拿出了手里的工具。原来一切都是小女孩的梦，可等小女孩熟睡后，父母竟然把黑衣人请到了家里。黑衣人立马将小女孩的面具取下，原来她是个机器人，只是面部松动了。经过治疗后，黑衣人不仅清除了她的这段可怕记忆，还将面具重新安了回去，小女孩又恢复了原来的快乐模样。但她的爸爸却出了故障。原来在未来世界里，空气受到了严重的污染，所有的人都不得不戴上面具。女人的丈夫和孩子都因为中毒而失去生命，为了找回家的温暖，不得不选择用机器人来代替。所以请珍惜鲜活的生命，保护我们赖以生存的地球。这是一块有毒的蛋糕，却被服务人员端给了一个美女，只因为她的脖子上戴着个价值10亿的项链。美女又十分饥饿，就毫无防备地吞掉了它。这下可完了，美女开始腹痛难忍，迫不及待地跑进了女厕所，而紧跟在身后的保镖却被强行拦在门外。就在这时，一个服务人员假借关心为由，趁机偷走了她的项链，技术纯熟的好像早就演练过一样，还迅速装进了口袋里，然后走出了卫生间。为了不被发现，她顺手把钻石扔进了脏盘子里，被带进厨房后又被洗碗工拦住，他把脏盘子往水池里一倒，就直接捞出来个价值10亿的项链。他强装镇定，将宝石清洗干净后，假借去卫生间，钻进了一间事先准备好的工作室里，摆放好项链后就开始熟练的拆分。等到女明星出来，这才发现项链不见了，钻石公司也开始慌了，紧急封锁了所有出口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他们要怎样把钻石带出去呢？接下来绝对让你惊掉下巴。他们先是趁乱由厨娘将钻石一一分成小块，然后再由一名成员在腿上拿下一枚事先准备好的假项链，假借是从下水道里捞出来的，并交给了钻石公司来暂时解除危机。因为他们知道，就算是要验钻石，也一定会等到宴会结束。最后再由服务人员将这些钻石装进兜里，神不知鬼不觉地分配给不同的成员身上。一旦宴会结束，他们就会优雅淡定地带着昂贵的钻石离开会场。等到钻石公司反应过来，他们早就逃之夭夭了。这几个女人把道高一尺魔高一丈诠释得淋漓尽致，而你很难想象，这场完美盗窃的主谋竟然是一个刚出狱的女人，她还想要搞更大的阴谋。这
这个女人可不得了，兜里一分钱都没有，却想要买世界上最昂贵的奢侈品，比如香水、口红。选好商品后，她会省略付款，直接退货。这应该是服务员的软肋。服务员极力解释，并表示不可能退货。女人则顺势带走了所有奢侈品。她想睡觉，就直接去高档酒店，随便听点信息，就可以假借他们的身份混入酒店。但她也是个不幸的女人，她被男友出卖，故意让她签字，顶替所有罪名，坐了整整6年的牢，而男友却摇身一变成了知名画家。这口恶气女人绝不能忍，她决定不仅要报复渣男，还要搞一件大事，就是要盗取这条价值10亿的项链。于是她找到了自己的闺蜜何某，又通过闺蜜找到善于飞檐走壁的小偷，精通黑客的黑妹，一秒就可以拆卸珠宝的卷发妹，和欠债1000万的过气设计师，最后就是这个精通走私的美丽少妇，开始了精密的谋划。显然他们很成功，不仅用设计师取得了明星的信任，还窃取了钻石的开锁密码，并黑进了宴会大楼的监控室，而且在仅仅1个小时内就成功的盗取了钻石。然而他们正准备庆功，却来了不速之客。这个美女太惨了，她价值10亿的钻石项链被意外偷走了，可她却没有报警，因为她早就发现了不对，身边的设计师演技实在太差了。很快她就找到了小偷的老巢，还想要加入他们，因为昂贵的钻石并不属于她，而是属于纽约最大的钻石公司。这时福伯勒也注意到了他们，为了避免麻烦，他们急需要个替罪羊，而聪明的金发妹早就预谋好了一切。宴会上假借摔倒，将一枚钻石放进了前男友的口袋里，还偷偷报了警。很快她就被抓捕了，并且发现她的账户上一夜间多了几千万，还买通了几个老太太去拍卖钻石，故意坐实钻石就是渣男卖给他们的。渣男此时是百口莫辩，最终得到了他应有的惩罚。虽然这群女人都摆脱了嫌疑，可卖钻石的钱却所剩无几。金发妹看出了他们的不甘心，打开冰箱一看，竟然是琳琅满目的钻石，她又怎么会辜负姐妹的信任？原来这是金发姐的又一个计划。宴会当天，她伙同卷发妹偷偷潜进了地下室，趁着保安全部被调走，他们启动了秘密武器，会缩骨功的舞蹈教练巧妙的偷天换日，悄悄用假钻石盗走了满满一箱子的真钻，这足够他们花几辈子了。金发姐不仅把渣男送进了监狱，还得到了想要的一切，真是一石二鸟。而其他成员也没有奢靡浪费，而是去完成了自己曾经梦寐以求的理想。所以独立坚强，沉着冷静，才是制胜的真正法宝。这个女孩发现了一件怪事，她想上车，手竟然穿过了车门。咦，咋回事？女孩又试了一下，结果又窜了过去。于是她直接穿过车门，一屁股坐进了车里。而奇怪的是，车里的两个男人根本看不见她。随后他们又来到了女孩的家里，好像要翻找什么东西。女孩想试图阻止，却发现他们的手竟然能穿过自己的身体。女孩难道死了吗？没错，就在刚刚，公园里发现了一具和女孩容貌一样的尸体。凶手极其变态，不仅在尸体上换上性感的衣服，还在她的胳膊上留下了一串神秘的数字。女孩被吓坏了，但把她装扮成不良少女，自己绝不能忍，她必须要找到凶手。于是开始疯狂地跟着佛伯勒，他们找到了女孩的前男友。万万没想到，这个渣男刚分手就找到了新的女朋友，还有充分的不在场证据。果然渣男换女友就像换衣服一样简单。女孩怒了，狠狠地推了男人一把，结果就是渣男被痛扁了一顿。随后他们又找到了女孩的闺蜜，本以为她会证明自己不是不良少女，并能提供一些线索，但万万没想到，闺蜜嘴里全是女孩的不堪。往往你认为最信任的人更能伤害到你。女孩被气得直接腹痛难忍，难道自己还没死？从此女孩就把自己家里摆满了线索，没日没夜的查找。就在这时，她惊奇地发现和闺蜜的照片上竟然有那根绑着自己的绳子。于是她找到了闺蜜，不停地宣泄自己的愤怒，却意外发现了惊人的秘密。 Stupid crush is different than 8 years of friendship。原来闺蜜的弟弟一直暗恋自己，还仇恨女性，是她残忍地把自己杀害了。第二天，女孩就把所有的证据搬到了警局，不仅证明了自己不是不良少女，也让凶手得到了应有的惩罚。她也是时候该去能让自己更快乐的地方了。所以女孩子在外千万要注意安全。女人捡到了一只神秘的金疙瘩，本以为这下发财了，没想到却触动了里面的机关。一只1年前的埃及蜂王被女人从镇妖塔下放了出来，又顺着丝滑的滑道一层层地跑到了金疙瘩的底部。蜂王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一屁股蹬出了金疙瘩，而女人却没有察觉到一丝异常，还不小心将它碰到了自己的化妆包里。这下完蛋了，女人刚出门，包里的电话就响了，她赶紧伸手去抓，结果就被蜂王刺中了。女人只觉得一阵剧痛，随后
后她的身体就开始发生了诡异的变化。正准备结婚时，三个闺蜜不小心碰到了她的手，结果她们的身体就被咻一下施了魔咒，开始目光呆滞，并对女人唯命是从。Triple antibiotic, you need triple antibiotic. Okay. 而那些可怜的男闺蜜还啥也不知道呢，就也被纷纷沦陷了。从此他就幸运地变成了女王，所有触碰他的人都会变成他的奴隶，而遇到他不喜欢的人，只要一声令下就会被集体带走。但他的男人就惨了，作为封后，为了保护自己的地位，他的奴隶们会把即将与封后结婚的男人立刻变成木乃伊。这可能是全世界躺枪最惨的男人了，没有之一。奴隶们将男人五花大绑起来，这时男人的好友出现，并及时告诉女人有关封王的一切。女人顿时恍然大悟。就在他们要宰了男人时，大家冲了上去。为了爱情，她要救自己的丈夫。故事的最后，女人不仅救下了她的丈夫，还在好友的帮助下，将自己身体里的蜂王尖刺取了出来。世界也终于恢复了平静。不得不说，被这样一只蜜蜂蛰一下的体验，简直太舒适了。你们也想要这样的蜜蜂吗？你绝对没见过这么硬核的老奶奶，撬保险铺就用皮揣子一揣一个准儿，而收钱更硬核，就用鸡毛掸子这么轻轻用力一划了完事儿。但你绝对想不到奶奶们是怎么逃跑的。就在刚刚，两个老奶奶想要抢银行，为了制服银行的保安，白发奶奶居然拿出了打奶器，结果用力过猛，棒棒棒，居然制造了一场意外。太惨了！随后奶奶们就直接冲进了银行的保险库，他们用铁锤撬，用皮揣子吸，不到一秒，银行里所有的现金和金块都被他们洗劫一空。本以为他们会立刻逃跑，结果他们却报了警。等到佛波勒赶到时，立马举起了枪，结果却被吓傻了，因为奶奶们特别善于伪装。佛波勒一看是一对夫妻，根本不是举报者所说的两个奶奶，于是佛波勒放松了戒备，赶紧继续追。而奶奶们觉得根本不过瘾，还挑衅起了佛波勒，他们不停地向外撒钱，有一张却啪叽呼到了佛波勒的眼睛上，这下惨了，佛波勒直接就因为看不见被撞飞了出去，完了，这下闯大祸了。奶奶们赶紧开溜，结果佛波勒怒了。几天后，奶奶们还是被抓进了监狱，每天由佛波勒死死地盯着，可他们却一点不难过，整天不是撸铁就是健身，白吃白喝了七天后，奶奶们居然把监狱撞出了一个大洞，逃跑了。你绝对没见过这种相亲，男女把自己的要求写在纸牌上，只要遇到完全符合条件的才算相亲成功。女孩今天的相亲对象是个超级富二代，见女孩气质绝佳，富二代很满意，只要是女孩提出的要求他都答应，还立马送给了女孩一堆的珠光宝气，外加一台玛莎拉蒂。女孩开心极了，直到富二代的纸牌都没有了，可女孩还剩下一张，富二代刚想翻开查看，却被女孩拦住。这让富二代更加的好奇了，无奈女孩只能松开了手，可万万没想到这张牌把富二代吓个半死，临走还不忘把送给女孩的首饰拿走。原来那张纸牌上写的我素颜像鬼一样丑，女孩失望透了，于是她决定素颜相亲，并把这张牌放到了第一张，结果把一起来相亲的小女孩都给吓哭了。走啊走啊，在接下来更是无一例外，他们都嫌弃女孩的真实。直到这天，男人并没有被女孩吓跑，本以为遇到了真爱，万万没想到这简直就是最渣的借口。女孩又一次陷入了绝望，其实并非女孩丑陋，只是经久的化妆让化妆品的颜色残留怎么都洗不下去，导致女孩面容憔悴，看起来比鬼都丑。直到这天，女孩终于找到了办法，卸掉了残余的化妆品。哇哦，素颜也真的很美，所以看起来干净整洁，善良自信才是真正的美。